天是正月初六，我带着我的妈妈和弟弟，妈妈在给我摄影，带他们来我们周芳山一日游，走吧。上面就是半山腰，到门口了。哎，朋友吃饱，就这样哟。我嫂子今天不能烧香了。这，你哪个吗？等山。啊，边走边好，下棋了。狗子，好可爱。看一下，妈吃到个啥子？快讲，乖嘛，快开，羊吃嘞儿。又是鸡，鸡是卖东西哟嘿。三个吧，三个吧。好到。我弟弟，羊吃儿，你想不想做苏打哦？不知道多少钱一个人。这个索道好像是要20块钱一个人，我们还是走路锻炼身体吧。这个从这里上去，是吧？我烧不了香，因为过年人太多了，就防止森林火灾，就等过段时间再来烧香吧。点星星火，可毁万亩林。扫描防火码，扫描防火码。他们已经上来了，快走吗？How do you go？ 我觉得方山要比玉蟾山应该是要高高很多吧，应该要高点。方山比玉蟾山，夏天的时候带大家去看了一下我们的玉蟾山，大家有机会可以来一下方山，比较锻炼身体。确实是锻炼身体。也少有来爬山了。啊，懂了。到了，高姐，这是半山腰。走嘛，姨妈，妈，走。来吃个鸡嘴，那就来这个。还要往这上这个。哎，好嘛。2块钱到这上面哟。妈，你坐到休息了。啊、哎呀，这个这些房子好漂亮啊！你看。哎呀，这里嘿。休息不得，没得坐的啥儿。这个棍子都出来了。由于不能烧香，然后这些庙子全都是关着门的。大家可以等大年过了过来看一下我们这边的方山庙子。它这个配色我觉得挺复古的，有点像那种古代的房子一样。都在这儿。平时可能就是这些庙子打开的话要好玩一点，现在门关了就没有什么好玩的，大家都在往从上往下再走了。弟弟下来了，你没爬龙顶啊？累不累？第二十三脚的啊？来，预备，准备好。对。嗯，玩个。
我现在是在这个山上了，然后下面那个地方就是方山的收费站那边，大家有空隔庐州近的话可以过来玩一下哟。好像样子靠路近的，下山了，下山了。我们又下山了，今天就是可能就是过年的原因嘛，不能烧香，预防圣女火灾。大家等大年过了，可以来烧烧香，拜拜佛哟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